谢谢，啊，我谢谢唐人哥，我今天怎么可以这么胖呢？今天怎么这么胖？欢迎大家来到周二星星秀，燃爆星星就在这里，我是林夕，想林夕的点一下林夕的直播室通知，然后我们9月2招场控，想当场控的可以联系一下我们麦上的皇马，我下件儿下下把下个舞蹈我要换衣服，真的是我真的是胖的不像。胖成那个啥了，我就给大家跳舞吧，是别看我了，不要看我今天的胖样，我给大家跳舞吧，好吗？我闭麦了啊，我先闭麦了，今天都不知道怎么办了。
今天这个衣服实在是有点费劲，上怕它漏。真的，欢迎大家，欢迎大家来到912星星秀，燃爆星星就在这里。喜欢林夕的话，点一下林夕的直播室通知，手机在左上角，电脑在右下方。今天这个衣服真的是费劲了，费老大劲了，跳，就是生怕它，怎么说呢？一会儿下一档我要换衣服了，这是真好，和衣服有什么关系啊？我给大家跳第二支舞吧，第二支舞怎么跳呀？这个衣服我生怕它露出来，把身上所有的缺点都露出来了啊！我就不多说了，跳第二支舞，不开气，还开气象吗？开吧，不开了，不开气象了，就随便先跳一下吧啊！你们先看，凑合着看吧。今天发挥不好，不要怪我，是怪衣服，摩托摇这个衣服。棒棒棒什么棒，摇不动，我怕它掉了，我怕它摇掉了。好了，我先给大家跳第二支舞，然后回来下个档再给他好好跳吧。这个衣服实在是来不了，我有点害怕，好吗？我得换首歌啊，跳不了，它会漏。好了，我闭麦了。
扣个一什么鬼？扣个一是啥意思啊？啊？哎呀，天呐！喂喂喂，我换一下下一场谢大家送的礼物啊！下一档我要换衣服，这个衣服实在是影响我，太影响我了，可能是我今天精神状态不佳。欢迎大家来到992新星秀，燃爆新星就在这里。想要联系的话，点一下联系的直播室通知啊。怎么看怎么胖，然后我们把星星点一点，不过挺好看的，你们直接说我胖就行了，很胖了。这，还有3分钟时间再跳一支舞，然后之前记得穿这个衣服是，那叫有肉，这，我是一个小瘦子，我不想被人家称为胖子，好吗？好了，欢迎大家来到992新星秀，燃到星星就在这里。喜欢林夕的话，点一下林夕的直播室通知，手机在这边，电脑在下边，然后第三支舞跳啥呀？腿长吧。不要用肉感形容我，不要用肉感形容我，我是一个瘦子，我是一个瘦子，好吧？我就跳舞中给大家说再见了，我是一个瘦子，我是一个瘦子，请用瘦子形容我，我是个瘦子。我闭麦了。Get fresh off the grill, nigga, keeping it hot. Now watch it spread all through the hood. I'm back controlling the block. Get fresh off the grill. Get fresh off the grill. Get fresh off the grill, nigga, keeping it hot. Get fresh off the grill. Get fresh off the grill. Now I'm bouncing and popping, nigga. You can't stop me. Can't stop bouncing. Get fresh off the grill, get fresh off the grill, get fresh off the grill.